真没有想到，当你连这么低级的谣都可以造网红跑到天安门面前比了个耶，把中华人民共和国万岁巧妙的打成中华民国万岁。过了1个月，罗文嘉跳出来吵，中国这个社会不是正常民主国家，台湾人在天安门前比耶，被警察带走，大家要谨言慎行。结果当场啪啪啪啪，直接被当事人打眼，媒体假资讯充斥，请大家千万不要上当，特别是三立新闻台多少次了。所以最丢脸的那个小丑就是海基会刘文嘉，他本来想借这个事情搞事造势，结果完全搞错。你三立跳进去就算了，你罗文嘉好歹还是个官啊，你要回家去洗洗睡好了。海基会副董事长了，呸！中国郑州大学夜骑开封被中共禁止，罗文嘉说啊，中国政府因高度紧张而采取强权控制，这是在民主国家不会发生的事。但他绝对不会告诉你说，因为夜骑开封实在人太多，搞到了交通都被堵塞了，而且其实有点危险。民进党已经搞出来，连维基百科都有了。听讲开始，那些大学生被党不是一起骑单车，而是骑车一起去吃包子，支持消费变禁止消费咯，哈哈哈。所以你知道民进党最近有多慌了？川普海啸、乌克兰破碎这2件事情，一定把民进党抗中保台龙王票彻底冲垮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he host. 有个网红跑到天安门面前比了个耶，把中华人民共和国万岁，刚好巧妙的打成中华民国万岁。那这个梗很久，这好一段时间，这个是在双十节的时候，都上个月的事情了。结果没想到这事情竟然事后被翻出来啊！你知道民进党最近有多慌了？我再说一次，川普海啸加上乌克兰破碎这2件事情，一定把民进党抗中保台龙王票彻底冲垮。绿媒带头造谣，台湾人在天安门前比耶，被警察带走。海基会说去中国有风险哦，绿媒哦，民视新闻，海基会就说啊，他遮住了人共和3个字就被拉走。海基会说，你到中国啊要谨言慎行啊。近期接获案件，有另一名台湾女子做出类似行为，被公安带走，留置3天才获释啊。所以海基会又造假了另外一个人，这个网红名字叫黄薇薇啊，10月到中国的时候拍了这张中华民国万岁啊，就这一张。结果没想到呢，很神奇。当然他有讲到啦，说安检很严啊，这个不紧张是骗人的啊，因为偶像是杨丞琳生日至少6月4号啊，所以就比了一个64啊。有人说啊，中华战神用生命拍照啊，替网红捏把冷汗。没想到过了1个月之后，罗文嘉跳出来在那边吵啊，中国这个社会不是正常民主国家，大家要说谨言慎行，风险很大。比个 V 挡住后面几个字啊，就要被公安留置，我们觉得是很正常自由行为啊。那实际在那边未必是允许的哦。还有另外一个人被留置3天，但那个人是谁我们不知道，也没有后文。更好玩是绿媒呢全部跟进报道，包含什么金周刊，台湾年轻人出事啦，天安门前比耶，遮住3字被关3天。你以为正常是很多那边不允许，还是拿这个黄薇薇？有没有看到？然后罗文嘉说，若非必要，避免进入一个极端不稳定、充满风险的极权国家啊！你看这些绿媒啊，全部都出来了啊，瓜小啊，乱七八糟。好，再来，中国郑州大学夜骑开封被中共禁止一事啊。罗文嘉说啊，中国是很大的社会，很大的国家，跟台湾不一样哦。当有年轻人想发起任何活动，一部分常常就很壮观，年轻人往往许多创意，对社会有很多看法，并有自己表达方式。例如夜骑开封，中国政府因高度紧张而采取强权控制，这是在民主国家不会发生的事。但他绝对不会告诉你说，因为夜骑开封实在人太多。那为什么这样呢？因为那个有高低差，你知道吗？他们从郑州到开封当然是一路下坡，所以呢，租一台脚踏车呢，然后就一路就滑下去。结果呢，越来越多人，最后啊，搞到呢交通都被堵塞了，而且其实有点危险，人跟车混在一起啊，所以最后呢就被以交通管理文明被禁止了。好，那这件事情呢，竟然啊，民进党已经搞出来，连维基百科都有了，有没有？而且他引用什么法广、美国之音啊、镜周刊，你看你就说这个厉不厉害？就这么多。那当时是很多学生跑去骑车。然后台湾这边呢就说热血过头，被中国禁止了。中国官方呢痛恨这种行为，人家青鸟开始那几天青鸟啊，可是啊洗得非常明显，你自己看哦，你看到啊，来啊，等一下哦，又想活化国内经济，又怕老百姓失落不好控制。那些大学生被党不是一起骑单车，而是骑车一起去吃包子。中共怎么也想不到汤包也能让自己害怕，支持消费变禁止消费咯，哈哈哈。反正呢这好笑了，我们伟大的台湾人眼泪三立电视台弃台了，你看就把它拿来讲一下啊。
比耶的三字哦，借位拍中华民国万岁，台湾人呢被关3天哦，然后就把他给秀上来。结果这个网红呢，黄薇薇啊，他就 po 了文说，这几天很多人关心我是不是被中国关了3天，我在这里澄清，完全没有这回事。媒体假资讯充斥，请大家千万不要上当，特别是三立新闻台多少次了，素养请加油吧。结果当场啪啪啪啪又被打脸哦，真没有想到哈，三立连这么低级的谣都可以照，我看无言以对了哈，直接被当事人打眼，真是很可笑，非常的智障。更好笑的是，如果你去查这个网红的 IG 哦，他第一张是这个哈，而且他当时拍的啊，祝中华民国10月10日生日快乐，北京倒数第2天，我近期发自内心开心的一天。原本想透过长篇跟大家分享，但我想还是放心底好了。这一组老胡同照片我都很喜欢哦。好，我跟你讲，当你翻到第2张。穿着汉服，举着5星旗，跟毛泽东合照，所以呢，他只是年轻人的创意，偶然一下，然后其他其实都是很正常的照片。其实年轻人根本没想那么多，中华民国万岁，举一下好玩啊，举个5星旗啊，入境随俗。现在这里在11国庆，到底，所以我说民视啊，三立啊，为了你们的健康着想哦，你们还是早一点多做一点求证，不然哪天哦造孽造多了会中风，你知道吗？其实他就是个很一般年轻人，而且讲白了，如果是真的青鸟，他根本就不会去对岸，他都怕被抓，就怕死了。然后你看哦，中华民国是中国唯一的政府，共匪是中国境内的反革命组织，说自中华民国就是台独人，他们都是共匪邪教的洗脑受害者，就这么简单啊！天哪！你看第2张，如果我拿 TW， 我真的会跪哭。习为你不倒，中国不会好。这就是个年轻人好吗？这年轻人就是搞哭手，他就觉得好玩，就这样，没有别的意思的。天哪，这是一个混乱高手，从统派到独派都有人崩溃，也有人赞赏。所以呢，这些小鸟啊，我们也不知道怎么说了。所以你看，聪明人就说你实在是太狠了。然后你还回应哦，套一句吴康仁说的"祝福锦绣中华"。其实你大概可以知道这个年轻人大概是怎么回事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这里面最悲哀的那个人叫罗文嘉，罗文嘉在这件事情就是个小丑，最丢脸的那个小丑就是海基会刘文嘉，他本来想借这个事情搞事造势，结果呢完全搞错，连事实都搞不清楚。你海基会讲话还有公信力吗？你海基会还有脸出来吗？你改名造谣会比较快吧，你要回家去洗洗睡好了。海基会副董事长了，呸，什么咖小啊，真的是哦。罗文嘉的北七，他就自己跳进去，你三立跳进去就算了，你罗文嘉好歹还是个官呐啊，真的是哦。